今天这支视频，我想带你看清楚一件很重要的事情。现在你已经可以把任何一个企业的网站，在不到10分钟的时间里，变成一整套完整的品牌营销系统。这里说的不是简单做几张图，也不是随便写几段文案，而是从品牌视觉、社交媒体内容、广告创意、图片素材到短视频方向，全部围绕同一个品牌风格统一生成。更关键的是，这个工具是 Google 推出的，目前还是免费开放的实验阶段。问题不是它能不能用，问题是大多数人现在用它的方式完全错了。他们把它当成普通的 AI 内容工具，用完几次就结束。但真正懂的人不会只拿它来做内容，他们会拿它来做服务、做系统、做收入。看完这支视频，你会带走几件非常实用的东西。你会知道这个工具到底是什么，它的核心能力在哪里。你会知道它更新了什么，为什么这个更新会让它的商业价值变高。你也会知道为什么它不只是一个生成内容的工具，而是一个可以帮助你建立品牌一致性、交付营销成果，甚至切入客户服务市场的入口。更重要的是，我会带你看懂怎么把这个能力从我会用一个工具，变成我可以提供一个别人愿意持续付费的解决方案。你好，我是 Terry， 我已经把整套 Google AI 从工具到系统整理成一份完整的 Google AI 变现工作浏览图，里面不只是工具，还有我整理出来的完整系统地图、工作流和可以直接用的模板。点击下方说明区的链接就可以直接领取。接下来我们进入正题，先把这个工具讲清楚。这个工具叫做 Google Pomeli， 它是由 Google Labs 推出的人工智能营销代理，定位不是给大型企业做复杂系统，而是更偏向帮助中小企业用更简单的方式把营销内容这件事做得更专业、更统一、更省时间。你可以把它理解成一个品牌理解加内容生成的 AI 系统。它最特别的地方不是它会写文案，也不是它会做图，而是它会先理解一个品牌，再根据这个品牌去生成内容。什么意思？你现在可以想象一下，你打开一个企业网站，不管是餐厅、诊所、健身房、地产公司，还是任何一个已经有官网的生意，你把这个网址输入进去之后， Pomeli 不会只是看几行字，它会开始分析整个网站的风格，它会看颜色怎么搭配，字体是偏正式还是偏轻松，图片的视觉语言是什么，文案是偏销售、偏专业还是偏亲和，它甚至会去抓这个品牌整体呈现出来的感觉，然后系统会把这些元素整理成一个核心档案。这个东西在原本的说法里面叫做 Business DNA， 你可以理解成这个品牌的品牌 DNA。这一步很关键，因为大多数 AI 工具的问题就在这里，他们会生成内容，但他们不理解品牌，所以最后做出来的东西常常是可以看，但不像这个品牌本身。而 Pomeli 真正厉害的地方就是它先做理解，再做生成，也就是说它不是随机给你一些营销内容，而是先把这个品牌到底是谁这件事情先抓出来，再往下走。接下来当品牌 DNA 建立起来之后，它就会开始生成内容。这里生成的不只是单一形式的内容，而是一整套营销资产，包括社交媒体贴文、广告创意、图片方向、营销 campaign 概念，甚至是比较完整的创意延伸。这些内容看起来会像是一个真正的营销团队研究了这个品牌好几个星期之后才整理出来的东西。你可以把这个理解成，它不是在帮你乱做内容，而是在帮你做看起来统一、像同一个团队产出的内容。这件事为什么重要？因为现实中大多数中小企业最常见的问题不是完全没有内容，而是内容不一致。今天 Facebook 一个风格，明天 Instagram 换一个风格，广告又是另一种语气，网站上的品牌感跟社交平台完全不连贯，久而久之，客户接收到的感觉就是这个品牌不专业、不稳定，也不值得信任。而 Pomeli 试图解决的就是这个最现实，但很多老板自己又做不好的问题，那就是品牌一致性。接下来要讲的是这支视频里面最关键的部分，也就是为什么最近这件事突然值得你重视。Pomeli 最早其实是在2024年10月到11月之间陆续被推出和讨论的，但真正改变这件事情的不是它刚出来的时候，而是2025年12月中旬的一次明显升级。也就是说，这不是一个刚出现的新鲜玩具，而是一个原本已经存在但最近能力明显增强的工具。这个时间点很重要，因为以前它已经有潜力，但这次更新才让它从有意识变成有商业价值。
那到底更新了什么？第一是它现在可以更直接的生成符合品牌风格的视觉图片。过去你可以把它理解成，它比较像在帮你做营销方向和内容概念，但现在不只是这样，它能够基于前面建立好的品牌 DNA 去做出更匹配品牌色彩、视觉风格和整体氛围的图片内容。也就是说，品牌分析完之后，不只是文字保持一致，视觉也开始统一了。这一点非常关键，因为只要视觉开始稳定，企业对外的专业感就会明显提升。第二个更新就是这些生成出来的图片还可以进一步进入 Google 的 View 流程，把图片转成短视频。换句话说，原本的流程是你把网站丢进去，系统理解品牌，然后生成营销想法和图像。而更新之后，这条流程变成网站丢进去，品牌 DNA 出来，然后品牌图片出来，图片再转成短视频。这就让它不再只是一个内容生成器，而开始像一个轻量级的营销内容生产线。你现在停下来想一想，这个流程一旦成立，代表什么？代表你拿到一个本地商家的官网之后，理论上在很短的时间里就可以生成一整套相对统一的内容素材，包括 Instagram 贴文用的图、短视频的视觉基础、Facebook 广告的创意方向，甚至某些活动用的推广内容。不是一两个素材而已，而是一整包内容，而且是品牌统一的内容。这一点就是它真正的价值所在。但接下来问题不在工具，问题在用法。大多数人现在犯的错是把 PaulMaily 当成另一个 AI 内容生成器，他们会把网站放进去，下载几张图，可能拿出一两条贴文，然后就算结束了。这种做法只是在消耗工具的表层功能，没有把它变成一个商业上有价值的交付能力。真正更聪明的用法，不是卖工具，也不是卖我会用 AI， 而是把 PaulMaily 生成出来的东西包装成企业真正需要的高价值服务。这句话非常重要，因为企业不会因为你有一个工具而付钱，企业是为你能帮我解决一个问题而付钱。他们真正的问题是什么？不是不会写文案，也不是不会做图那么简单，而是他们没有办法持续而一致的做品牌营销，内容总是断断续续，视觉总是不统一，广告跟网站不像同一个品牌在说话。你如果能帮他解决这件事情，你卖的就不是 AI， 而是品牌一致性、营销效率和执行结果。我给你3个非常清楚的商业化方向，而且这3个方向我建议你认真听，因为它们不是空的，而是很典型也很实际的服务模型。第一个方向是帮企业做社交媒体内容包，这个思路很直接，你去找那些明明有网站但营销内容很不一致的本地商家，比如餐厅、健身房、地产经纪、牙医诊所，或者任何有一定经营基础但线上内容看起来很散的生意。你拿到他们的网站之后，先用 PaulMaily 建立品牌 DNA， 然后生成一批符合品牌风格的社交贴文和图片，再从中选出适合的视觉内容，进一步做成短视频素材。最后，你把这些东西整理成一个客户可以直接使用的内容包，放进 Google Drive， 外加一个内容日历，让对方知道哪一天发什么。一旦流程跑顺，一个客户真正需要你投入的工作时间可能只有2到3小时。为什么这个模式成立？因为客户感受到的不是买了几张图，而是终于有人帮我把品牌内容整理得像一个专业团队。对很多中小企业来说，这个价值是很清楚的。第二个方向是把它升级成整套营销 campaign 服务，这个模式比单纯的社交内容包更大，也更容易做高客单。适合什么样的客户？比如他们准备推出新产品，做限时促销，或者想建立更完整的线上曝光。这时候你不是只给他们几条贴文，而是围绕一个目标，帮他们生成整套统一的 campaign 资产，包括新产品上线的社交内容、Facebook 和 Instagram 用的短视频广告、网站横幅图、邮件标题图等。也就是说，所有对外出现的内容都围绕一个统一的视觉和信息方向展开。这个模式最大的优势是什么？不是你很会从零想创意，而是 PaulMaily 本身会给你一些 campaign 角度和信息方向。你不需要每次都从空白开始，而是在 AI 给出的基础上去筛选、优化、润色，然后把它打磨成客户能用也愿意买单的交付物。你做的不是全部自己创造，而是用更高效率完成原本需要团队才能完成的事情。第3个方向是很多人容易忽略的，就是品牌更新服务。这个很有意思，
因为现实里很多企业并不是没有品牌，而是他们的营销看起来已经过时了。网站可能还能用，业务也还在做，但所有对外内容都显得老旧不一致，或者完全没有现代感。你这时候可以做的不是帮他做一个彻底重塑的品牌，而是先用 Pomeli 分析他现有网站，再生成一套如果升级之后可以长什么样的示范内容。这个本质上是一种顾问式服务，你卖的不是立刻全面执行，而是先做一个审视和样板包，让客户看到如果他们愿意升级内容系统，品牌可以变得多统一、多专业。讲到这里，我们回到一个很关键的现实提醒，你不能只是把 AI 输出的内容直接丢给客户，那样很偷懒，客户也看得出来。真正能让你收费的不是生成的内容，而是你把这些内容整理成客户可以直接使用的交付系统。什么意思？比如你需要把所有贴文放到一个清楚的内容日历里面，把文案修改得更像真人会说的话，加上明确的行动引导。你需要把图片和短视频分门别类放好，让客户一看就知道这组是发 Instagram， 那组是做广告素材。如果客户还想要你进一步协助排程，你甚至可以加上 Buffer 或者 Hootsuite 这类排程工具的代操作服务，变成额外收费项目。这背后的逻辑非常清楚，任何人都可以生成 AI 内容，但不是每个人都能把这些内容变成一个忙碌的企业主真的用得起来的系统。你收费的关键不是我会用这个工具，而是我能把混乱的内容变成可执行的营销交付。接着我们往上讲了一层， Pomeli 不一定要单独工作，你完全可以把它放进一个更大的 AI 工作流里面。比如你可以先用 ChatGPT 或者 Cloud， 根据 Pomeli 给出来的 campaign 方向去写博客内容，再用 Pomeli 生成社交媒体贴文和视觉图，去把这些博客内容推广出去。或者你把 Pomeli 做出来的品牌图片放进邮件营销系统里，做邮件标题图和一系列品牌一致的邮件内容。这样一来，它就不再只是一个单点工具，而是一个全渠道营销系统里面的其中一环。这个思路其实很重要，因为真正营销效果好的品牌，往往不是某一篇贴文特别厉害，而是他们在各个平台上都持续用同样的语言、同样的视觉、同样的品牌感觉在出现。Pomeli 试图做的就是让这种过去需要团队协作才能做到的事情，用更低成本、更快速度完成。当然，这个工具会有发生几个常见错误。第一个错误就是不要照单全收 AI 给出来的东西。AI 很强，但它不会自动替你做判断，你的角色应该是编辑和策略判断者，而不是复制粘贴的人。第二个错误是不要过度承诺结果，你不能对客户说我保证你会涨多少粉拿多少流量，这种话是没有人能保证的。你能承诺的是更一致、更专业，节省他们时间和成本的内容系统。第三个错误是不要忽略品牌 DNA 这一步，如果前面抓错了颜色、语气、风格，后面所有生成出来的内容都会偏掉，所以你必须先确认系统有没有真的抓到这个品牌的核心表达。然后还有一件很现实的事情，就是这种打法到底适合谁？如果你现在本来就在做 marketing agency， 或者你已经有在提供社交媒体服务，那么 Pomeli 对你来说几乎是一个很自然的加速器。它不是取代你，而是让你做内容和创意的速度更快。如果你正在尝试开始做线上收入，想找一个不一定需要很强设计背景，也不需要多年营销经验的服务切入口，这也是一个很实际的方向。你不一定要会从零做品牌设计，但你要懂得怎么跟企业主说话，怎么包装交付，怎么让客户觉得你提供的是专业服务，而不是随便拼凑出来给他的 AI 内容。如果你本来就在做 freelancer， 帮人管社交平台，那 Pomeli 更像是一个帮助你扩张产能的工具，让你不需要每次都从零开始，而可以把更多时间放在客户沟通、策略调整和交付管理上。那这不适合什么人呢？如果你期待的是不用努力就能自动赚钱，那这一套不会适合你，因为你还是需要找客户，还是需要沟通，还是需要交付质量，还是要管理预期。AI 帮你做总活，但它不会替你做生意，因为这也是区分长期做得起来和做不起来的人之间最真实的一条线。最后，现在的机会在于这个工具仍然是免费的，而且知道的人还不算多。这不是说要你把整个生意都建立在一个单一工具上，那样其实很危险，但是它可以成为你服务体系里一个非常强的切入口。你完全可以先用 Pomeli 帮客户做出第一套内容包，证明你有交付能力，
建立信任之后，再把服务扩展到其他地方。也就是说 Pomeli 不是终点，而是你拿到客户建立长期合作的入口。所以如果我把整支视频的核心逻辑浓缩成一句话，那就是这不是一个让你玩 AI 的新玩具，而是一个让你更快建立营销服务能力的入口。区别从来不在工具，而在你到底是把它当成一个快捷生成器，还是把它当成一个可以帮你建立系统、建立服务、建立收入的杠杆。如果你不想只是知道工具，而是想真正把 Google AI 变成你工作的系统，我已经帮你整理好一份完整的 Google AI 变现工作浏览图，里面包括了15个 Google AI 工具、完整地图、5条变现工作流、15个可直接复制的 prompt 和7天的执行清单。你可以在下方的说明区找到链接，直接免费领取，先拿去用，再慢慢把它变成你自己的系统。很多人以为自己在用的是 AI 智能，但最后做出来的效果其实更像 AI 智障。问题从来不是工具不够强，而是你有没有把它用在对的位置。不会用的人只是在把低质量内容放大，会用的人是把原本做不到的效率、稳定和一致性真正变成结果。真正拉开差距的不是你有没有用 AI， 而是你有没有把 AI 变成一个系统。如果你想摆脱那种一直很忙但价值却越来越低的工作方式，那你就必须开始训练自己，不只是学工具，而是学会怎么把工具变成解决方案。订阅我的频道，我们接下来会继续拆这些真正有商业价值的 AI 机会。我是 Terry， 我们下次视频再见。